回到健康日记。接下来今天的第二个健康笔记本当中，我们要来考考各位，何种方式最能够缓解咳嗽呢？第一个是多喝温水，第二个是多吃水果，第三个是少活动，避免出汗。我们先来问 Jeff， 你的答案是？我选择一，多喝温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咳嗽到最后喉咙都会很干，那喝温水是最有效，然后最快速解决。你自己都用这种方式？对啊，就一直喝水，然后因为可能感冒嘛，然后就多喝水，然后多上厕所这样子，把病毒排掉就是。养养你的？我选2，多吃水果。因为我觉得就是水果有丰富的维他命 C 呀，那吃进去就会有营养，就可以增加抵抗力跟那种治愈能力之类的。是美玉，你的答案呢？我也是选择1耶，因为多喝温开水，因为温开水很方便嘛，然后又可以增加新陈代谢，可能会好的比较快，而且又不花钱。对，不花钱，对，比较方便取得这样子。是，所以1跟2都有人选的。蔡医师，豆姐的红花套号应该是1啊，多喝温开水。因为喝温开水的好处是说，它第一个可以湿润你的喉咙，那你多喝水，它也可以让你的一些痰啊或者鼻涕啊比较稀释，那你的上呼吸道也比较好把这些东西排出来。而且太热、太冷的、太热或是太冰的水，其实反而会刺激你的那个，我们刚刚说过嘛，会刺激你的呼吸道黏膜，那反而会让你可能咳得会比较厉害。对，所以多喝温开水是最好。所以感冒不要太冷太热都不要，温的就是了。对。所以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其实是1，多喝温开水。其实除了这个温开水之外啊，像美玉你自己平常啊止咳化痰的偏方是什么？因为我有一次我就是因为也是咳很久啊，那个长辈就介绍一个。那个偏方是用那个橘子，然后后面呢就塞一点盐巴，然后下去蒸，然后热热的，趁热热的，然后把它吃掉，把果肉吃掉。那小孩子也比较容易接受，因为甜甜的嘛，比较好吃这样子。而且我相信你周遭应该很多人都跟你讲偏方，咳了半年都没回，咳很久，那所以才找出这个方法，然后试试看，还不错还蛮有效，缓解一下那个。不舒服的感觉。对，是洋洋呢？我的话，早上会先喝1杯温开水，然后就是先调和一下身体跟环境的温度，然后就会觉得说好像可以活化胃，感觉很舒服。然后还有可以就是醒脑，对我觉得对醒脑也有点帮助。哦，真的。对，那如果真的比较严重的话，我会拿温水加一点盐巴，用那种素这样，把它吐掉，有杀菌的功效。对，因为也是就是长辈们传下来的。欣杰这边也要帮我们带来偏方了。对，我之前会把那个脖子围起来，就是像围巾这样子，就是脖子保暖，然后多喝水跟吃喉糖。是蔡医师他们这些方法有效吗？刚听起来，其实这个都是前人留下来的一些经验谈啊。那其实只要你吃了，你没有觉得说咳得更厉害，那其实也没有。如果说真的可以缓解，那也没什么关系。就因人而异体质，你觉得5毫了，对。其实刚刚这个美玉提到这个烤橘子啊，欣杰这边有帮我们介绍，真的烤橘子对于缓解咳嗽是蛮有帮助的。对，之前中医师就有推荐说，用烤橘子可以具有这个止咳化痰的效用，但是因为橘子是寒的，所以就是需要加热过，它才会觉得可以去寒这样子。那烤橘子做法这里有一个就是建议说，一开始我们可以就是橘子带皮去清洗。把外面的农药清洗掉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蒂去掉，浸泡在热水里面5到10分钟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是撒上一些盐巴，对，盐巴，然后用铝箔纸包起来，然后到烤箱里面烤5到10分钟。根据中医的理论啊，痰又分跟冷痰跟燥痰，像冷痰就是咳出来是白色的，那如果燥痰咳出来就是有颜色黄色的，那如果是燥痰的话，就比较不建议用这样子的方法，就是白痰的时候才可以用烤橘子的方式。是。我想请问蔡医师啊，就是很多人就是咳嗽都不爱戴口罩的，那如果他咳出来的空气，然后我们刚经过，然后呼吸到他那些空气的话，我们会容易被传染吗？再来就是如果我们使用他使用过的被子或毛巾的话，也会被传染吗？其实一般来说，如果说他咳嗽是因为病毒感染引起的，那其实病毒颗粒有可能他今天咳嗽把它咳出来，所以你从旁边经过的时候吸进去是有可能的。那再来说，如果说他的杯子啊、毛巾啊上面有一些他的口水啊或者是分泌物啊等等的，对啊，你去使用的确是有可能会吃进去。
会接触到，那你就有机会会传染。所以对于这种人，就是他不戴，我自己戴上口罩这样子。对。那我想请问蔡医师，就是刚刚 Jeff 有讲到口罩问题，可是戴口罩的话，不就那个空气循环就很差吗？又把那个病毒吸进去了，这样会不会反而就是更严重，没有畅通的感觉？比较不容易好嘛？对，还是说要把那个感冒传染给别人，自己才会好比较快？对，以前好像说感冒传给别人，自己就会好了。其实那个不是这样子啊，因为其实你戴口罩，你的病毒其实到你会发病的时候，其实那个病毒量已经是有一定的量嘛。那你咳出来，可能只是一点点一小部分而已，你只是增加别人感染的几率，并不会把大部分的病毒咳出去给他。对，大部分会好也是你自己的免疫力把它清除掉。那大部分以前人说什么，把它传给别人，你自己就好了。那其实是因为你的病程，因为通常就是1个礼拜5到7天，快好了，你感冒快好了嘛，所以别人开始症状出来了，你也差不多快好了。原来如此，所以不要再做这种害别人的事。那如果这样子听到咳嗽，其实久咳还蛮恐怖的。如果咳这么久，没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，这边蔡医生有帮我们准备了一个4要嘛，其实一般来说，如果说你咳嗽今天已经咳出有血，或者说你的痰很稠，或是有绿色啦、咖啡色，或者是红红的，很明显的看到的话，或者说你今天咳嗽合并说会觉得比较喘啦，或者是胸闷、胸痛啦，呼吸困难啦，或者说你今天咳嗽有痰超过可能1个礼拜、2个礼拜都没有好，那又合并有发烧啊等等的，那有这些状况，你就是赶快就医啦，因为有可能有一些比较严重的问题这样子。对。那到底咳嗽有没有哪一些饮食跟行为上面是要特别小心的呢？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，广告之后告诉您。